体温，把它吐出来，不知道行不行？讨厌，那我就不打扰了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我买的鸵鸟蛋，然后这是我们普通平时家里吃的鸡蛋，看对比还是很明显的吧？然后呢，现在我要开始煎这个鸡蛋啦。我还没有煎过这个鸵鸟蛋，不知道该怎么开，我先试一下。哇，好难开啊！我开了一个小的口子。现在我准备煎这个鸡蛋啦。现在给大家展示我精湛的厨艺。但说实话，我是第一次吃鸵鸟蛋，也不知道什么味道，因为我为大家尝试。好，现在我们放油。我觉得这么大的鸡蛋，油肯定是要不少的。好，哦，好腥。接下来我为大家煎蛋。好，开始倒入我们的鸵鸟蛋。咦，我去，哇！大家看啊，终于倒完了。来，我们再加点盐。哇，好，这是我们鸵鸟蛋，大家看一下它的高度，有这么厚，这个蛋煎出来有这么厚。哦哟，吓死了！吓死宝宝！我感觉这是在做20个鸡蛋的感觉。还有这么多没煎完。大家看，炒完鸡蛋还有这么多。大家看到吗？你看，现在炒了这么多，我去，还没炒完。刚刚我们已经加了盐，然后接下来我们加一点生抽。炒鸡蛋怎么还少得了生抽呢？我这鸡蛋炒出来，我们应该要吃个1个星期。好，现在我们加入酱油，酱油这味儿，哇，香还是挺香。我去，那点酱油根本就不够啊，再来点。OK， 我们的鸵鸟蛋已经顺利完成。鸵鸟蛋。最后呢，我们呢加一点葱花在这儿。我个人觉得有鸡蛋要加葱就更香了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我来试一下我们这个鸵鸟蛋。我们这个鸵鸟蛋跟我们这个普通鸡蛋有什么区别？试一下。我觉得味道差不多，没什么特别的感觉吧。这个我们普通吃的鸡蛋味道差不多。成功！关注米里拉，它真的很污、很黄、很暴力。